Hello，大家好。今天的话，我们给大家一块儿来做这个恐龙博士任务啊，这个也是1.82任务当中的。脚本的话，在这个内挂版的转生必解完美转生里面的这个细分的里面的这个，你可以单独做啊，也可以运行这个运行这个连做脚本啊。我们用的就是单做的啊，这样的话更加便于我们这个万一卡住了什么的重做更加方便啊。恐龙博士。做这些任务的时候的话，这个身上一定要有这个带猛毒的武器啊，如果没有的话，可以在竞技场里面购买啊。另外的话，如果你没有在渔村啊，要特别注意是渔村啊，这个记录的话，要在村外打漏，然后在记录点记录啊。村长家不是记录点，所以一定要在这个渔村进行记录，而不是村长家。村长家是出生点啊，出生点是无法运行脚本的，因为脚本都是要判断记录点的。那么这会儿在干嘛呢？这会儿其实是在捉宠物啊，目标是要捉一只这个贝卢卡，因为这个任务啊，它需要贝卢卡。我们顺便做一件事情啊，我刚才是想把咱们的这个宠物存掉啊，那现在暂时存不了。那么还有一点啊，这个主播这边没有注意啊，做这任务的之前啊，如果要任务涉及到捉虫的话，一定要把这个魅力提升到100啊，否则的话你的捕捉几率会非常的低啊，在捕捉几率非常低的情况下，那就尴尬了啊，捕捉几率低的话你捉不到啊这。由于捕捉几率太低啊，导致捉不到啊。另外捉的时候的话，我们可以把这个战虫给它休息啊，省得它把我们的想捉的宠物打死。因为要捉的是贝卢卡，18级的贝卢卡。那么现在的话，一直没有遇到贝卢卡，遇到都是贝鲁伊卡。好，找到 AR 17级的贝卢卡。好，有一只贝卢卡了，正在捕捉中啊。还在捕捉。好，捉到了啊，这个那就好办多了啊，捉到贝卢卡了，那么脚本会自动在这边啊练贝卢卡，把这贝卢卡等级练上去，练到满足这个任务所需要求啊。这个练的过程当中啊，咱们这个运行前还得设置一下这个战斗设置里面啊，看看你的这些恩惠精灵啊、治愈这些滋润精灵啊有没有设置正确啊？要是设置是不正确的话，就有可能这个没有办法正常的回血。我们已经设置好了这个滋润的这些啊。由于这个内挂呢，它完全是参照了这个原来的外挂的这个风格来设计的啊，所以的话各种设置方式啊，还是和原来的习惯是一样的。这个任务呢是这个讲的是这个科奥村的小山洞里面啊，有一个世外高人啊，据传他是恐龙博士，博士毕业于这个毕生都在这个研究啊石器时代的恐龙，是石器时代的恐龙权威啊。他在科奥山洞里啊，其实山洞里为什么会有恐龙，这个我也是很迷惑啊，但是设定就是这样的。那么听说这个哈鲁卡博士由于年纪关系啊，希望勇士帮他做一件事情，他想要研究一种新的恐龙，但是无奈是博士也年纪大了，这个如果这个勇士能够
前往这个萨伊纳斯东部啊，这个捕捉这个咖啡龙的话，这对博士会有很大的帮助。等一下啊，这边的话可能是要，这边是要捕捉，那我得存掉一只宠物。我们先把这个脚本暂停一下啊，我存掉一只宠物。在17SO里面有这个非常方便的这个随身仓库啊，但是我得先不要让它快速战斗啊。但是我们暂停脚本啊，做这些操作的时候啊，一定要小心啊，你得记住之前的设置是怎么样的，一会儿恢复前恢复成原来的设置，要不然的话可能会导致这个脚本无法继续持续啊。好，这样我们就恢复了。看一下是不是战斗中啊？是战斗中。那么像这边呢，这个是要捕捉，好，捉到了啊，捉到这个鲁尼铁丝，这个也是这个恐龙博士啊要的。在这个博士的眼中啊，在咱们眼中啊，咱们叫它这个跳跳狗啊，小狗啊，但是在这个石器时代当中啊，这其实也是一种龙啊，也是一种咖啡色的恐龙。博士需要研究它们啊，具体想要怎么个研究法，确实不清楚啊。但是有一点可以明白，这个博士确实喜欢恐龙和老虎啊。那么接下来要做的事情啊，就是我们把这个老虎练到30级，这个现在老虎已经练到30级了啊，那么现在就已经可以去教了。而这个鲁尼铁丝呢，只要练到15级，只要超过15级就可以了。15级或者超过15级都可以。而这个绿虎的话，贝卢卡就必须是这个刚好就是30级以上啊。我们得用一下解卡。好，用一下解卡就过去了啊。有些地方啊，这个如果卡住的话，在这个内挂上面用一下解卡就行了。如果是在这个外挂上面的话，输入斜杠解卡啊，然后回车一下，它就会自动解卡。斜杠解卡回车就是呢，在这边输入斜杠解卡，然后呢就能自动解卡。那为什么有些脚本会卡住呢？因为脚本走路速度太快了，所以呢会遇到这种卡住的这种情况。或者是刚好走上去的时候刚好遇敌了，那么由于遇敌了，那他就没法传送了，那他就得打完，打完以后脚本就不得不这个连续尝试啊。这个山洞呢，就是博士所在的这个山洞啊。我记得当年在这边啊，可是一个非常好的打石龟的圣地啊！哇，这个地方由于太过狭窄啊，导致又有很多人拥挤在这儿，导致这个想找一个地方真的是老困难了。而且当年的电脑都很烂，人一多就特别的卡，人越多越卡啊。结果这个电脑又烂，导致这个想找一个人少点地方真的太难了。好，这个就是毕生都在研究恐龙的那位博士啊，他的这个研究方向确实很值得我们崇敬啊。好的，我们把2只宠物全都交出去，交出去之后啊，别着急啊，他还有事情要我们帮忙。如果想看剧情的啊，可记得这个把脚本弄慢点啊，可以看一下上面的字啊。实际当中其实有很多的剧情啊，还是不错的啊。这个任务这边啊，他是想把我们的东西丢出去。你为什么要丢我们的东西呢？还有宠物装备，你要丢我的东西啊，这个
由于这个脚本呢，它是怎么说呢？它是属于1.82一条龙啊全自动的里面的脚本啊，所以呢，它可能会把身上原本的其他宠物丢弃。所以我觉得，如果你运行这个脚本的话，一定要身上不要带任何贵重宠物啊，否则的话，它就像刚才那样想丢东西啊。不克，那这边应该已经完成了啊，因为我们已经完成这个任务了。你可以看一下，恐龙博士任务。史上最早的回合制网游，那些年陪伴过我们的游戏《石器时代》。对于许多70后、80后来说，《石器时代》是他们心中最好的回合制网游。石器首创了 Q 版2D 画风加宠物组队的战斗基本框架，在那个年代，抓一只极品宠物能换一套海景房呢。